2000年9月11日，母育；2023年9月3日，享年23岁，母程程，父科比。2002年10月24日被香港周凯旋基金会终身认养，并取名天天。2008年7月26日产下儿子公仔。2011年8月12日产下双胞胎和气和美。2013年7月23日产下双胞胎和信和盛。2016年8月9日产下双胞胎和风和雨。2020年7月4日产下双胞胎和花和雨。她是一位伟大的母亲，也陪训练中牺牲很多的母亲。儿子和盛在2016年9月叶培中离世，女儿和雨于2018年又被派去叶培，至今下落不明。